贝拉的粉丝。贝拉从业多年，还从没见过这么疯狂的粉丝，但对方都这么说了，他也只好摇下车窗，递过去一张签名。没想到男人有了签名还不知足，见车窗还没关上，就硬生生挤进去要亲吻贝拉。这一番操作彻底将贝拉惹怒了，她表面上顺从的和男人接吻，其实背地里正偷偷抽出头上的发簪，插进了男人的耳朵里，只一下，男人就被插得口吐白沫，当场身亡。贝拉则赶紧开车回家，急急地冲了个澡，试图将身上男人留下的口水都冲洗干净。就在这时，他听见院子里传来的动静，好奇地推门一看，竟然是停在这里的车在剧烈地抖动着。贝拉一瞬间也不知道脑子里都在想什么，当即钻进车里，和车子完成了生命大和谐运动。清醒过来时，她赤身裸体地躺在车里，而且更诡异的是，贝拉发现自己小腹隆起，明显是怀孕了，身下还莫名流淌着黑色的机油。她不敢把这件事告诉任何人，但